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我以为外面只有8个人而已哦。来准备一下，李佳薇。好，有多喜欢李佳薇？来一个尖叫声，1、2、3，尖叫声。哦，好，来这我们等了蛮久的哈，但等一下我们就尽量给大家凹一些好歌给你们听，那请大家互动越多一点。我们稍微做一个setting 的部分。专辑在这边，买专辑送海报。来，2位妹妹不要挡住我专辑的前面哈，谢谢。等一下，我们简单setting之后要开始我们今天晚上的活动了，大家辛苦了。欢迎大家来到中友百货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。好，我们风暴歌后呢即将来到现场。我刚刚有说，我们风暴歌后特别带来的这个师弟呢，要跟大家见面。这个师弟之前我们曾经在 MV 当中也可以看到他精湛的演出。出道已经其实我说老实话，6年才发行第1张专辑。他是刘凤瑶，今天呢会为大家带来新专辑的一首歌曲。会唱的歌曲呢，在这边也希望大家给我们实力派的刘凤瑶多一点的鼓励。那待会呢，我凤瑶在现场也请大家多多的支持 ，OK 吗？尖叫声欢迎一下第一次来台中的刘凤瑶，耶！首先为大家带来的就是他专辑的歌曲《已离不开》，台下的朋友手很忙没关系，等一下，我跟大家讲2句话。哦。今天看到这么多人，首先我很开心哦，今天可以来给佳薇站台，然后真的大家等了太久，然后跟大家抱歉，然后刚刚真的是在塞车，不过刚刚有看见大家在影片有传过去了，有，很棒很棒，所以说佳薇也已经到了，然后让她简单妆发一下，然后一会儿美美的见给大家，然后我先给大家唱一首歌曲，因为我也发了专辑，然后这次趁这个机会唱给大家听。凤瑶，因为你只有往这边看了，要不要往这边给大家看一下？对，我们刘凤瑶《已离不开》专辑已经发行了，等了6年有这张专辑。这边台下朋友都是我们台中的歌迷，有台北、高雄、彰化的歌迷，第一次来，对不对？对，这是第一次来这边。那既然这样子的话，我们让你看一下我们台中朋友的热情，好不好？好好。来，台中的朋友，准备好你的热情的尖叫声，欢迎刘凤瑶带来精彩的歌曲《已离不开》，尖叫声来一下！哇！耶！谢谢，《已离不开》送给你们。声音有像大陆人。谁在喧嚣之后的爱，看似我们情浓。谁又坚强无畏的低调，配合气氛需要。心在焦虑，需要这天荒地老，长久到无可救药。你听好，只是我发现对你的所有开始离不开。离不开空气，离不开死亡，你如影随形，情不自禁，你离不开，也离不开 my love， 自诩无力抗拒，是真的好不容易能走在一起。心在焦虑，
却再次拥抱，倾听到。因为我发现对你的所有感是离不开，也离不开，像离不开空气，离不开随风，离不应随心，情不自禁，也离不开，也离不开，思绪无力抗拒。是真的好不容易走在一起。我真的也离不开，离不开，像离不开空气，离不开随风。随心，情不自禁，也离不开。思绪无力抗拒，是真的好不容易能走在一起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啊，凤瑶真的好不好听？真的还蛮不错的，对不对？我们有一点点时间，我觉得啊，你刚刚唱的太投入了，结果这边的人好像都没有看到凤瑶，对不对？我们是不是请凤瑶呢，从这边中间跟你的这一个右手边啊，我们跟所有台中的朋友打一下招呼，因为凤瑶这整整6年才发行专辑，是第一次来到台州。那我刚才有没有看到我们真的很热情，对不对？真的很热情。对啊。我第一次来这边，我也多多少少刚刚见到这么多人，也会有一些紧张嘛。不紧张啊，歌唱的这么好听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就是让台中朋友都认识一下。来，凤瑶跟这边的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刘凤瑶。好，这边也有看到哦。对我，来从北京来到这里，希望大家能够多多支持。好，哎，讲到北京，我们这边我们就知道北京烤鸭。你知道我们台中的名产是什么吗？有人跟你说吗？台中好吃的是什么？有人跟你说过？好吃的。好吃的有没有跟你说的？我这边我从台北啊，我从台北就吃什么我觉得都很好吃。吃什么都很好吃。这边吃的好吃的会更多。更多，因为但是我还没有吃。那我问你，你有喝过珍珠奶茶吗？珍珠奶茶喝过。全世界珍珠奶茶是从台中开始的，对不对？不远还有李佳薇，耶！好，佳薇在哪里？好，欢迎李佳薇。好，《爱的风暴》5月6号已经发行了。凤瑶有看到师姐吗？看到了。啊，看到了，我们给她欢迎一下喽，欢迎师姐呀！好的，非常对不起，非常对不起。我们也感谢凤瑶。但是谢谢凤瑶，谢谢凤瑶。他刚就说很多人很热情，但是啊，我们的热情要让佳薇看到，因为暴风歌后在现场，我给你暴风般的尖叫声。好啊，好，准备一下哦，暴风般的尖叫声，欢迎李佳薇。谢谢，为大家带来这次专辑的主打歌《暴风雪》，谢谢你们。
在1年之前，克制住每一句心愿，是我自己不肯不听也不理谁的规劝，我已经不能认真，是你爱的不本不顾，让我在刹那之间就空气你席卷，你的爱像一场风雪，失去一切我也无所谓，就算痛到流泪，我该说我再不再会。我的爱像一场风雪，筑起好每一个新世界，寂寞的确安全，是要让人有勇气摧毁。也是需要期待的日子，面对爱的风雪与风吹碎，我的心已决，哪怕外界的纷纭依然，头也不回。就算痛到流泪，我该说我再不再会。我知道我的风雪，我知道彼此的依偎，生命再不残缺，也会有人一生期待。只有未来，只有与我人说再见。好可怕！你真的很厉害耶！刚刚那个高音有没有觉得太可怕了？我一次一次被打到了。来，再一遍个暴风雪般的尖叫，欢迎李佳薇！我好开心！天哪，你刚刚在唱歌的时候有没有很有满足感？非常，我也在台下，就是非常感谢你们来到现场，因为其实我一直很怕没有人。没有我怕你们要陪跑。没有，我跟你讲，今天呢，小巨蛋有少女时代，在台中这种户外的小巨蛋有我们李佳薇，对不对？这感觉有没有很享受的感觉？谢谢。那既然因为大家等待许久啊，手上有专辑，我们先举高一点，我们先来跟佳薇一个大合照，好不好？ Yeah。我们让佳薇背对着大家。好的。我刚刚有问他那看板座要多少钱？1500块，蛮贵的。谢谢。哎，就是他，刚刚就是他唱歌的。像天堂的悬崖啊，对啊，刚好有看到大家的视频，有，刚刚也有人唱那个煎熬，你有看到煎熬那一段吗？有啊，他他唱的非常的温柔，所以我觉得效仿他今天也唱很温柔的煎熬。哎，我们佳薇先背对着大家，我们专辑举高来一个大合照。我在那边，没关系啊。